来念台语囡仔歌。火金菇六，火金菇来食茶，茶烧烧配金蕉，金蕉冷冷配龙眼，龙眼饲核来食拿拔，拿拔无籽，抗裂臭头皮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萤火虫》6。萤火虫来吃茶，茶烫烫配香蕉，香蕉冷冷配龙眼，龙眼地长区来吃芭乐，芭乐无籽抠你的臭头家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